三隻小豬。在綠色的大森林裏，住着三隻小豬，皮皮、樂樂和嘟嘟。媽媽說：你們長大了，要蓋自己的房子哦。皮皮很懶，說：我用稻草，很快就好。他搭了個稻草屋，開心唱歌。樂樂說：我要用木頭。他蓋了家木屋，歪歪斜斜，但挺得意。嘟嘟最認真，說：我要磚房才安全。他一塊塊堆紅磚，蓋了個結實的房子。一天，大灰狼來了，他跑到皮皮的稻草屋，喊：小豬，開門！皮皮說：不開。大灰狼一吹，稻草屋塌了。皮皮跑進樂樂的木屋，大灰狼又來，吹倒了木屋。兩隻小豬逃到嘟嘟的磚房。大灰狼氣呼呼地吹啊吹，可磚房一動也不動。他想爬煙囪，嘟嘟卻點了火，燙得大灰狼哎呀逃跑了。三隻小豬開心地住在磚房裏，學會認真做事，每天唱歌，甜甜入夢。小教訓：認真做事，家財穩穩當當我。晚安，小朋友。